今天教你设置爱玛墩墩的开关机音效。首先把爱车和手机绑定，点击更多设置，找到音效设置，进入自定义音效界面，按加号添加我的音效，提前录音频或者下载好音乐，主包添加并命名了3个音效备用，将它们设置为你的开关机音效，这就成了。学会去接你闺蜜下班，闺蜜感动的想请你吃饭。我离开的